今天我带大家看一下铂金版的帕美运动排气是怎么升级的哈。来，镜头来这里，这条是原车拆下来的，它是有带这个消音器的，这条是要升级的，它是不带消声器的。这是一个中段，铂金版只要改这个中段。再看一下原车拆下来的切口，利用专用工具切得非常平整。来，再加上这两个套管装上去，它是原本的哈。帕美原厂的升级哈，绝对没有想象中的那么炸裂，但是已经是恰到好处了哈。从我的经验，这是良心的推荐。如果改成其他品牌的，它是很惊艳，但是呢，如果你在开长途，我相信你会后悔掉。现在排气已经安装好了哈，仪表里面的隐藏也已经刷出来了。那我们听一下，看一下效果怎么样？启动一下，来一脚。跟大家开个玩笑，实际上保时捷原装的排气没有那么惊艳，但是已经足够用了哈。